It's a piece of cake. Baby, it's a piece of cake. Okay. 由陈志全领军在台上进歌热舞，三林集团周五举办尾牙，现场席开143桌，超过1800个人共享盛举，员工年终最高2.3个月，今年将发出破亿的年终奖金，一定都是我们节目部、都会台、台湾台、新闻网、新闻台所创造，一起努力创造出来的，所以团队的合作。是对我们来讲是最重要最重要的三力精神，感谢员工努力，其中选举当天收视更高达7.08，除了是全国第一，也是10年来最高的开票记录，其中这一段现场气氛更是嗨到了最高点。总经理自我突破，首度在尾牙中挑战 K-pop 舞蹈，告诉员工要持续创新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今年也预计投入10亿元在戏剧、节目跟新媒体上。尾牙还邀请了叮当、毕书尽、谷谷、八三幺表演，为员工留下难忘回忆。三立新闻林嘉欣、李慧台报道。